欢迎来到极客公园频道，我是极客。今天我们不聊手机，我们聊一下云挖矿。对于挖矿，我们都不陌生，但是用手机挖矿，你可能第一次听。下面我们来介绍一下 WildMan 一家专业的云挖矿公司。他们的优势有成本低、低风险、收益实时结算、数据透明。自动化挖掘有多种方案可以选择，专业的团队提供一流的服务，只需要一部手机就可以随时随地的自由挖矿。现在我来介绍一下怎么样操作，先扫这个二维码。打开手机相机 APP，扫描二维码会弹出链接，在 Safari 那里会跳转进去，安装、下载描述文件，到设置，安装描述文件，输入密码，确定安装，完成。描述文件已安装成功，回到桌面，找到 WildMan 的 APP，打开。好，我们进去到 WildMan 的首页。这里可以看到各种各样的加密货币，以及 YYM 提供云服务的价格。这里是实时市场价。好了，然后来到用户注册，我是新用户，需要注册一个账号。来到注册。第一行输入你的邮箱，为了接收验证码，然后是密码，再次确认密码，点击注册。这里在刚刚填的邮箱里面会收到验证码的信息。填入刚刚收到的验证码，点击注册。好了，已经注册成功了。然后我们用刚刚注册的邮箱地址跟密码进行登录。好了，已经登录成功，回到 YYMN 的首页。现在我们可以挑选自己喜欢的云挖矿服务。接下来，我来演示一下如何充值。这里是我的账户信息，可以看到现在是零资产。我们先把语言改为繁体中文。好方便我们知道具体信息。我们看到快捷充币渠道，一进去选择 USDT，选择 TRC20，根据我们的充值接收地址，用我们的加密货币钱包把加密货币充值进去。这里填写金额，然后上传交易图片，点击上传完成。
终止，确认。提示成功，然后回到我们的资产页面，刷新一下，可以看到右上角 USDT 显示10，说明资产有10 USDT， 然后我们可以选择购买矿机，我们这里选10 USDT 的矿机，可以看到具体的介绍，包括有算力跟收益，还有时间等。我们选择购买、申购，点击申购确认。好，提示申购已完成。然后刷新一下，就可以看到我们刚刚购买的是 USDT 的 YMM。云挖矿服务，点击详情可以看到一切信息。今天的视频就到此结束，有关 YMM 的介绍我会放在视频的描述下方，包括如何注册都有链接。我们下期再见。